Uncle 知道换班很重要，但生命中总有些事情会比换班重要。如果你被36500的年终惊吓到，下面 Uncle 将揭露的，相信会让你吐血。6月罢工后，公司有计划的招募外籍组员，明明航班已经不中停曼谷，依然招募100余位泰籍组员，为什么？这边做个简单的算术，仅仅动留2位泰籍组员，4元与3元1块美金的差异，一年公司就节省超过83万台币，更不用说现在的679、721、751、771、7915，以及未来各个越洋航点。很有可能桃园报道又要再来一次，再度不经协商缩短工时计算方式，所有亚洲航线将限地符合工时上限，从北海道南到新加坡都不用再住房。这一点影响多大，相信组员都能了解。所有航班随着工时计算的缩减，休息时间也立即被压缩。但是能获得大众的了解吗？尝试跟你朋友解释看看，你会发现这不只是我们自己的战争。综合以上几点，可以预见未来的班型将以低飞时来回为主，过夜越洋以外籍组员取代。Uncle 想要问问你，当你月休10天，飞时60，没有过夜班，今年5月你可定调5元，你又能拿多少？0624签订时说2个月内会实施，结果2个月内只有开过1次会。近来发生多起 unruly passenger 的事件，相信大家也略有所闻。而代班者的领导的气度与处理方式，也是绝对的重要。公司现在在各个劳资会议上推脱啦，不肯承诺，也不愿意解决事情，连小到一个停车场的问题都搞不定，你还有任何的期待吗？工会干部也只是一般人，有家庭责任，也需要休息。现在公司毁约，只安排 ADO 在工会干部班表，所以你会看到我们班表上好像很多休假，但其实却是要开会。外站过夜绝对是因为工作，但公司简单一句未提供劳务，当然不会给你双倍薪资。而 CM、PR 家中待命，仍然未给付。目前劳工局将机上轮休扣除工时，不开罚，就如现在新闻上驾驶没开车就不算工作时间一样。AOR 修法不用期待，各国的航空法规大同小异，但欧美透过强大的工会，才能将劳动条件大幅的优于法律。法律已经走到尽头了，面对言而无信的资方，就是一场永无止境的战争。下次罢工绝对不会只有1天。